若讲到茶雕，可能有真侪人会感觉，迄是艺术，甲咱普通人的生活离真远。其实茶雕伫咱的生活当中，处处拢存在。咱传统木雕有几个面向吼，就是讲有咱建筑的雕刻，建筑的雕刻内底有可能就是搭配吼，咱庙林遐的新房啦，也是蜘蛛结网啦吼。这个部分啊，壁倒啦，安尼吼，这是属于较建筑性的雕刻。啊，你若是属于人物性的，就是较立体性的雕刻，就是像生活上，这个属于较立体性的雕刻。吼，啊，这个是庙宇内底，啊，佮有一部分吼，就是咱属于生活面的这个雕刻。会当讲，茶雕伫咱的生活当中，那是艺术。除了实用性以外，咱台湾人嘛会伫茶雕顶面刻一寡花草，一寡图样大部分拢代表辟邪、祈福、祝福种种无共款的意义。伫个100当前出版的《台湾通史》内底有记载，雕刻技术木工最精，台南为上。为这就讲到台南茶雕的技术伫台湾是一等一的。今仔日，咱就为台南出发，来了解台湾的茶雕技术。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这是台湾款，我是主持人嘉豪。咱人吼三不五时会碰到不如的时阵，若阵行到庙里入去拜拜的时阵，对这山川天子来到大殿神明头前的时阵，你目睭所看到这些茶做的物件，恁敢有想过讲，这是请什么款的师傅来甲伊做起来，甲伊完成的咧？啊，特别咱跪在咧神明头前，看到这镇殿的神明的时阵，恁敢有想过讲，遐尼大身的神明是什么人甲伊刻出来的？今邀请到两位内行人来到现场，甲咱开讲。头一位要邀请的就是咱的人间国宝传统木雕保存者陈启春陈老师，老师你好。大家好。第二位邀请的呢，就是咱的陈老师的查某囝，伊本身也是咱的文化部的艺生。咱欢迎陈嘉倩陈老师，老师你好。大家好。今仔日请到这个台湾目前记录当中上届少年的迄个国宝啦，吼，呀，我知影上少年国宝，我会甲你录过，我是未来国宝，讲生笑吼，呀，安尼一开始想要请教老师你啊，就是讲吼。真侪师傅吼，咱拢知影讲吼，一人熬一项，无人熬相像。像这庙内面有人做大目啦，有人做幼目的啊，这壁顶啊有人是专门去做插花吼，有人专门做笋。啊，像老师你家己本身学习的背景是为什么开始的啊？我其实就是我那伫真传统的这个佛像。吼，会雕刻，吼，来学起，安尼，嘿。哦，所以老师迄个时阵，你学的时阵啊，你是学偌久才出师？我是安尼吼，因为我是这个福州派，所以福州派，阮学的迄个过程吼，就是要有4年。吼，咱一般听到的拢会感觉讲，学师啊，就是3年4个月，吼，但是。这是大部分，阮学的就是要4年，吼，当然阮学到的物件会较无共，吼，阮包括泥塑，吼，包括木刻，吼，包括按金，吼，假色，吼，这基本的这拢一定爱迄个爱学，吼，所以讲伫迄个过程内底，包括做生意啦，包括这打扫应对进退的代志，阮拢爱做，所以阮伫这个派系内底吼。时间会较长，所以阮就是4年。但是这内底有一个美感，就是讲大部分咱听到的3年4个月，较早若学出师，嘛一个补师。补师，嘿对。阮因为福州派嘛吼，福州人相对伊来台湾，伊算讲较晚期来到台湾嘛吼，他差不多伫迄个清末明初台湾日据时代那个时候比较多一点的这一些传统工艺进来。好安尼所以讲因也较会做生意所以因比较上因就会感觉讲较简洁利落，好，就会感觉讲你落来学4年，学了时间到，好，时间到你就出师，好安尼，好唔比讲咱较早讲3年4个月，3年4个月学了，咱可能就爱个是大人爱带囡仔
去问师傅讲啊，我这囡仔学安尼敢会使出师啊？吼，啊有可能爱个补师，啊补师嘛有补3个月，嘛有补半冬的，啊嘛有补1个月，啊甚至嘛有补1冬的拢有，啊会看这师傅甲这个师啊。有当时啊，这学师啊，时阵较够模糊嘛，吼啊，较无听师傅的话，啊是安那拢有。啊，但是福州派伊就较毋是安尼，吼啊，因为我是福州派，所以阮是4年教啊，不管你学了到什么程度，你就是已经出师。啊，当然出师毋是代表你足好做，等于人讲的半桶师，吼啊，半桶师你就爱出去，爱搁开始吼伫，咱想讲伫即个江湖安尼去走跳，啊，然后伊知影讲哦，原来搁有即个派啊，搁有即个做法，啊有即个工具安尼吼，啊这拢是爱学的过程，所以一个学徒吼学徒吼，到一个成熟的师傅，要10年20年吼，是真困难。吼啊，所以讲学是一个阶段，家己顺便学起来，吼，知影讲哦，磨刀啊是安那磨啊，啊卡腿啊是安那卡，刀啊是有圆刀啊、白刀啊安尼去应用，啊，所以讲伫即个部分学的过程是大概是安尼。老实讲啦，其实学技术是一部分，出到社会了后吼，人客要求，这真正是递出一个师傅，会当真做，互人叫做真正是师傅的一个过程啦吼。要咪请教到咱的嘉倩老师啊，就讲，其实你本身学的这个过程是一开始你是学设计对无？对。啊，为什么你想要落尾甲爸爸来学这雕刻这部分啊？其实我自细汉的对艺术最有兴趣啊，自细汉就一直看爸爸咧做，阮就加减拢会做伙做个体验木雕体验啊，一直到高中大学拢有教伊做伙去教课，啊后来是嘛是拄好拄到文化部的计划，才想说全心全力投入。哦，所以其实你是自细汉看到大汉，看到不爱看就对啦啦吼。啊，安尼我想要请教你啊，就是讲吼，像迄老师啊，伫咧雕刻迄个环境吼，有当时啊，无一定有法度吹冷气啊，结果就吹较大机的电风尔啦吼。安尼一吹落了吼，迄个比如讲迄个茶伫咧写的时阵，伫遐吼，伫遐站的时阵吼，有当时啊吼，规个环境足营压的。啊，对一个女性来讲吼，比如讲老长头毛，迄个所在是迄个。环境还是职场无优先啦吼，你为什么决定讲落要决心要来甲老师学？其实阮自细汉的生活伫迄内底，所以阮无特别感觉足奇怪呢。对吼，其实你讲到一个重点，其实是迄个环境吼，就是互你在即个内面你能学习嘛。毕竟爸爸是靠这甲你饲大汉，所以毕竟就是当然这是爸爸的心血，你希望甲伊传承落来吼。我想要继续来请教老师啊，老师你都也讲到迄个福州派吼，其实咱台湾的迄个雕刻其实有真侪无共款的派门吼，比如讲咱台南吼庙上济啊，吼为迄个出世到过往拢有个庙会当甲你处理。啊，所以迄个内面的新尊就是百款。啊，想要请教老师先介绍你的福州派。这福州派伊的特色是啥物啊？过去派系伊真明显，就是因为迄个时代无上进嘛，吼，进网络时代，咱拢有法度看到外国，看到啥个。啊，过去就是讲咱即个派系可能是伫咱即个所在，啊，咱看会到的即个师傅啊，伫遐咧迄个啊，所以讲那种派系流传会比较扎实，会较有迄个系统。安尼啊，但是以福州派来讲吼，一般咱福州派咧做造型来讲吼，造型伊会较夸张，就是讲白一个动作，吼啊，有可能舞新的伊就身躯伊就安尼，迄个扭转会比较动作会比较大，好这样哈啊，这是。伫造型上来讲，吼，啊，你的泉州派，伊咧较温和，啊，然后也蛮有内敛的，好啊，比较圆融的迄种做法，好，就较圆骨的，吼，咱台语讲安尼吼，安尼啊，所以讲伊伫即个部分，伊就会无共，啊，佮有一点伊佮较无共的，就是讲，咱若伫福州派，即个较明显去看出来，就是讲伫伊的线路，将咱身躯做起来安紧，咱。身躯擦好了，好啊，咱开始有做这龙袍，好啊，你若福州派，伊就会用粉线的去看，就是像我们在挤蛋糕这样去挤，好，这个功法，啊，然后泉州派伊就用擦线，好啊，擦线伊的功法，伊就更较繁杂，伊就安尼用漆安尼拱安尼，然后啊扭一条安尼，啊，所以讲这两个派系伊也无共。
吼的差伫的这个所在里，安尼嘿。对，呀，安尼我想要请教老师吼，就是讲吼，其实咱台湾岛虽然讲大无大，讲细无细，不过北部、中部、南部吼，这做不赖的迄个风格有小可无共款。是毋是啥老师会当甲咱简单介绍讲，比如讲北部啦，还是讲中部啊，特别比如讲亲像是鹿港，抑个有台南，这三个所在，伊上界大的差别差伫哪啊？是安尼吼，以鹿港来讲吼，鹿港因为伊嘛甲台南拢是共发展了真早，好鹿港伊派系来讲吼。伊的泉州派会比较多，因为差不多明清时代的很大量的结拜，所以讲因遐保留了，尤其是家族传承这一块，他们是做得蛮好的，绝大部分都是泉州派，相对还是比较多，你若是以台南来讲，南部来讲，伊的泉州派跟福州派，伊的较差不多平济啦吼，当然一开始嘛泉州派较济啦吼，尾啊了有任乐轩嘛吼，福州派代表任乐轩来到台南，所以讲开枝散叶了吼，伫这个过程内底吼，因为福州派对外的学生吼，包括我嘛是福州派，伊就较愿意去教互外口的这迄个。好，安尼家族传承来讲，是泉州派做的会比较好。这样，那北部来讲，北部，早期来，基本上相对来讲，北部反而比较少了。好，因为北部伊的台北，伊的离都会型，这个去造嘛，所以传统工艺在那边就会相对慢慢的较减少。安尼我在我咧学的迄个过程，我知影讲，其实台北过去。真有名的老师傅的店嘛，真济，包括台北的罗山宴，这嘛福州派的，这会当讲，会当讲，甚至无输入落台南的任乐轩，也迄个来台湾的时间还更早，这样，但是因为时间长了以后，那当然资讯的也发达了，那慢慢的台南相对。跟鹿港的这个，尤其我刚才讲嘛，我都叫讲嘛，就是讲，因为台北的慢慢的都会型的都市去所以就会较弱去，安尼反而即摆是鹿港甲台南，伊就会感觉讲，伫这传统保存，迄个相对会比这个台北较好些，是安尼。对，所以其实有真侪像我包含我家己住伫北部吼，调不啦吼嘛是往中部、南部来去找这就是适合的师傅，甲我调这个金身的对啊吼。安尼我再请教老师一个问题，就是讲吼，我看真侪。英国迄个不啦吼，比如讲佛祖啦，还是讲像阮三峡英哥拜迄个清水祖师公吼，清水祖师公吼，其实我有甲换敬献新名衫，甲换新衫吼，伊迄领佛袍甲伊留起来了，发现讲伊个比例足奇怪，伊安尼坐条的吼，但是伊头壳足大的吼，伊个身躯可能一点点仔尔，老师为什么英国不啦会调安尼哈？这是安尼吼，这应该吼嘛毋是讲较早安尼啦吼。每一个时代无共其实好的师傅咧做，还是绝对都会注重比例啦。其实咱过去包括讲泉州派包括林启峰啦，福清师啦，翻转师，因家来做的比例也都是相当好。包括鹿港的施志飞的这一些也爸爸啦，阿爷阿公这部分的师礼。他们做的也都是比例也都是相当精准，这样都蛮不错的。今嘛咱咧讲为什么啊呢？这个是另外一个阶段，就是讲咱差不多伫迄个建后了二厝大建了后，当然百业待兴嘛所以讲伫迄个时阵嘛无遐讲究，可能会做的师傅为了等于大陆嘛，为了迄个所以伫迄个阶段有一寡。作品咧做的相对会较迄个人体结构啦，甲包括伊的一寡比例，都会较无遐讲究。安尼这个嘛，互阮到尾啊，阮这辈当初的年轻人，嘛真辛苦啦就是讲，因为大家已经伫这几十年来拢看这个关系就是看迄个4个头身，3、4个头身的比例关系。
雄雄我要把迄个比例拉到比较正确的，吼，迄个一开始嘛，真侪人袂接受，伊感觉讲，按新品来头壳足大粒的，吼，还是讲迄个，啊，其实吼，即个有一点啊，时空背景的误差，包括讲迄个时阵的师傅，啊，咱即马甲追溯倒转去吼，包括伫敦煌，吼，包括伫龙门石窟，啊，包括讲咱安尼，一路落来遮，我拄则讲的遮师傅会做的，遮的师傅嘛是比例拢相当的正确。安尼吼，啊，这就是迄个时阵，咱会去看到的安尼吼，就感觉讲哇，伊的头衔啊，还遮大片，吼，安尼吼，这是安尼。对，事实上其实无听客春老师讲，其实咱拢未了解吼。也不离个呢，在这个不管是插雕、木雕、雕刻啊，其实这个雕刻的范围其实是真宽。今仔日咱的人间国宝来到现场，真侪宝贝一定爱甲学啊。不过咱爱先小休困一下，较等下继续来讲。头拄则咱的国宝老师啊，咱的客春老师甲咱讲到吼，其实学这功夫啊，唔那限定3年4个月，那做是学无头时阵共款爱补师啦，也不离个出到社会上介重要人客要求，这是真正，互咱变做是师傅的这个过程吼。咱先来请教着老师，其实老师今仔早真侪作品来到咱的现场，这逐项拢是宝贝吼。呀，咱上看上顶头迄摆，我看这摆应该是后壁是一个山啊，头前有花，看起来应该是台湾的迄个百合花。呀，看到迄个色水无共款，想要请教老师，这个作品伊的工法基基是重伫哪一部分啊？这个是咱总统的刀啊，吼，头前的迄个前饰板啊，吼。啊，这当然是象征的，是讲有一个玉山的迄个图案底下嘛，吼啊，然后佮有百合花，吼啊，其内底吼伊的工法，吼较重要的就是讲用2项，一项就是讲咱的镶嵌，就是加当入节柳了，吼，这个迄个技术，吼啊，佮一部分就是用咱台湾12种的原生种的迄个树木啦，吼啊，就来完成。啊！咱即马画迄个画面看到的，即个好感觉上伊敢若讲有想要做色起哩，啊，其实都毋是，这是完完全全自然的，就是讲伊完完全全吼，因为我应用着12种材料的色地，吼啊，就去应用，就去搭配嘛，吼，安尼啊，所以咱即马看到的迄个玉山、玉山，伊是用台湾的檜木器，系好。伊用这个红块啦，红块就去做，好啊，然后内底佫有石榴，好啊，有这个牛浆、红豆杉、啊饭啊，好啊，迄个小蓝啊，檜木器，好啊，这加起啊，包括咱这个鸡柳，好，咱这个后边迄个刀面迄个就是鸡柳，安尼这12个材料啊，就去做。吼啊，伫这内底吼，伊其实完完全全拢是伊本身茶的原色，吼啊，所以咱会去看到较暗的迄色，迄色就是加冬，嘿，迄色就是加冬，吼安尼，啊，咱伫头前看到一蕊花，较白迄蕊就是石榴，吼安尼吼啊，当然因为我本身虽然是做雕塑，但是我若对这个色彩学有一点仔研究，啊，所以我知影讲。上光的吼，应该是用倒一个光这个材料吼，啊上暗的伊伫上后边嘛吼，所以咱就用加冬伫个上后边，啊所以用安尼去搭配伊整个的迄个起来，所以咧画面咱看起来效果会真好，安尼。对，所以这是本地伊就是观察式的对啊。对，观察式。安尼除了即块作品以外，踮咧边啊，我看到吼，这应该是咱伫庙较接着看到这款花草吼。安尼老师这个做法又个是啥物啊？这个是安尼啦吼，这个就是我伫台南大学吼艺术大学咧教课，啊当然就是这个囡仔吼，咱就是希望讲。要安怎互因伫即个学习的过程会当去了解雕刻，吼，因为遮大学生拢是未来要伫即方面去做调查，吼啊，所以我就伫遐安尼甲因教，吼啊，即个部分就是依着
咱属于较插花型的，吼，毋是属于咱佛像雕刻的，吼，就一寡遐个图案嘛，吼，伊做雕刻。安尼我顺续请教老师一个问题吼，就是迄个插花应该有师傅专门是学插花嘛，对吧？应该就是啥？安尼比如讲伊咧插庙顶的时阵，甲庙正头前的时阵，伊迄个比例是毋是小可无共款啊？这当然是伫设计的人伊会去设计，吼插花师傅伊就是照寸尺去刻，但是啦，伫阮佛像就会安尼，阮佛像就足讲究这啊。比如讲你今仔日做一件50公分的，甲一件100公分的，甲一件迄个300公分的，吼咱共款徛伫这个所在看安尼，甲看安尼，甲看安尼，角度是无共的，吼所以讲咱伫这个部分，咱大概300公分的沙米，咱只看，咱可能会举头嘛，所以伊的头啦是做小，咱看起嚟就变就小，吼，那做标准啦，吼安尼，这个就是啥物叫艺术，这个是艺术，这个毋是单单技术面尔，就是讲你爱去思考到讲，我这个物件。是要伫乎倒一个角度去互人去看，互信徒看。所以讲伫这个部分，吼，咱伫设计到雕刻这个过程，这个就是考验到这个艺术家、工艺家，伊伫这个部分，伊的这个专业素养，吼有够无？吼，这就是安尼。所以咱有阵时会去看着讲，哇，奇怪安尼看起来就感觉比例怪怪，这个就是无去思考到这个问题。但若知影讲我得。换成一件，迄个观世音菩萨，我就照安尼甲刻。但是伊无考虑着讲，我藏的这个大座是偌悬，甲我金身是偌悬。吼，这个是我常常咧讲的，就是一个技术吼内底，毋是单单毋是技术的传承尔，佫有一个就是心法的传承，心法的传承。吼，这个其实就是佫无共的一个程度啊。吼，这个是。每一个雕刻家伊应该有的素养，吼安尼。对，所以当迄个师傅吼，若是徛喺边仔看，徛远远伫遐看的时阵，观众莫去甲插，伊就是咧认真做研究啦。吼，安尼想要继续请教老师边仔即个饼模这部分哦，因为我看即个饼模伊刻甲切幼路的吼，因为是无法搁断出来嘛，等于讲伊是迄个颠倒刻，或者是颠倒刻。安尼老师这困难的点是伫倒位啊？讲到这饼模，其实是真有人情味啦，吼，嘛真趣味吼。其实这是从我做囡仔，咱的故乡，阮的盐港子弟嘛，吼，所以故乡，阮故乡也是足散的。做囡仔若整年的大姐要结婚，就开始送饼嘛，吼。我从做囡仔迄个时阵，差不多6、7岁啊，我就大概看到个饼，当然第一个想法就是足好食嘛，吼，红豆啊，乌豆丝的，吼安尼。但是迄个时阵，我虽然足细汉，不过我就对印象真深，就感觉讲哇，这饼做了真水。吼，安尼吼，搁迄个饼的顶管搁有印灵、印红，安尼。所以我伫迄个做囡仔迄个阶段吼，我就一直拢会想讲，哇，这吼，这是有够水的一样物件，安尼吼。到有一天我做雕刻的时阵，我就咧想讲，临间我的囡仔来结婚，吼，我就来做一个饼模，互伊送因，然后饼会当送互遮亲戚朋友食安尼嘛吼，是伫迄个观念，就是讲伫迄个足印象的迄个，都有即个系即个缘啊吼，安尼即个饼模吼，到尾我一开始嘛是做阮查囝啦吼，做阮后生因拢有做，到尾阮林志玲要结婚的时阵阮市长黄伟哲打电话互我讲去怎样这麻烦你做一个饼模来送互林志玲，吼代表咱台南市家查囝吼的礼物安尼吼，所以讲伫即个饼模伊其实吼，伊虽然是一个做出来是一个饼，但是伊创造无限的迄个即个文化产品的一个产值吼，安尼是我那真有伊的迄个。真有伊的文化性啦吼，你拄则咧讲着讲伊迄个雕刻吼，其实伊无共的所在伫倒，伊就是讲，咱毋是单单刻一尾铃，甲一只风，吼，咱就是爱刻反面的，变过来，因为咱印出来迄块饼，唔系看到唔系变正的，吼安尼，所以讲，即个雕刻吼，就是讲咱伫设计到雕刻即个过程，咱的落刀吼，伊甲伊迄个。
做出来的迄个就是反方向的，所以讲这个是较无共，好安尼。安尼我煞落去请教老师一个问题吼，因为这个饼模吼，就是讲炖出来这个模啊吼，是咱要烘做饼会当食的嘛。安尼这个模啊，伊本身伊迄个茶的材质，敢是讲咱生活当中，比如讲会当食，比如讲咱做迄个擂茶吼，迄支棍啊就是爱用巴拉树嘛。安尼这个饼模伊茶敢有特别爱见过啊？哦，这主持人真够问咧吼，就是讲吼，会当问到安尼是无简单啦吼。一般就是讲，咱一般咧做饼模吼，伊其实就是讲，咱可能要来食，咱嘛无去了解到这啦吼。这我拢感觉是上天所属啦，吼，就是讲，咱要做一个饼模吼。要去印一个饼，吼，在咱咧看是讲一块饼尔，但是在做饼的人，伊有可能一暝就炖过600粒啊。对。吼，所以讲，伊当然这个饼无嘢，人咧卡，但係卡300粒，明仔载手就迄落去啊嘛，吼。所以讲吼，但是伊内底佫一个美感，就是讲，你今仔日一般咱木材嘛，吼，你若是轻的木材，伊就较怕，若是较重的木材，伊就较重。吼，安尼，但是吼，有一种材料，就适合做饼模的，就是叫做乌心椒。乌心椒。对，伊是甜白，但是伊个轻身。哦。吼，安尼，这拢上天所属啦。吼，所以咱这个饼模，咱就是用乌心椒落去做。吼，伊甜白，咱起，个卡落去。安尼，但是伊个袂重。吼，安尼，所以讲这吼。是你真够问啦吼，就是讲这个问题吼，真少人来去了解到这个吼，所以讲咱过去啦是真正咧做大部分咱就用乌心椒，吼，安尼伊人师傅咧操作会较好操作，安尼。因为乌心椒咱一般运用伫咱生活当中是摕来做灶店较济啦，吼，乌心椒啦，对。想袂到其实饼模是乌心椒做安尼居多啦，居多。安尼我煞来去请教老师吼，因为咱拄则有讲到迄个。茶伊的材质无共款，伊的运用伫无共款的作品顶头无共款的表现嘛。安尼亲像咱一般调新樽吼，这款的茶通常拢是用啥物款的茶？一般是安尼啦，新明吼，那伫台湾目前来讲，较好的材料就是台湾牛浆嘛。好，台湾的牛浆，吼。当然，我有一寡有当时会较特殊的材料，比如讲印度的檀香，好沉香也都有。好但是你若是印度的沉香以上它的那个科的那一种功法甲伊的价钱嘛拢会无共但是因为今嘛材料物质的缺乏，今嘛来当用台湾的牛樟木刻的已经相对就已经很好也相对比较少了，因为今嘛会拢用进口的较济。吼当然上好的就是台湾的牛浆，吼像这就是台湾的牛浆，吼材料材质、伊的纤维包括伊的颜色，吼包括伊的稳定性都相当好，安尼老师除了就是做这个新樽的雕刻以外，听讲老师其实你还有做一寡艺术的创作吼，今有一张相片来请教老师，就是。请教老师，这张吼，这个茶是听讲是用水流茶做的，对无？因为老师就是讲，这水流茶伊要成做一个雕刻的作品，伊必须要有什么款的条件才会当摕来做啊？其实水流茶是安尼吼，水流茶就真随意啊。因为你唔知影伊来，伊到底是讲了安那嘛吼，可能伫山顶安尼流落来，吼安尼然后。大部分拢是会看到伊的造型啊，吼，伊的造型看来像作品。咱一般要做一件作品，有几个做法。第一个就是讲，我先把造型我想要的已经都想好了，弄想好啊，然后他来找材料。你也想水流茶，伊大部分就是咱先看的材料。料较伫因材料的造型，去造型。好，也是讲伊的缺陷，伊有可能弄甲只绑去啊，只记去啊。好，咱较就安尼来去就伊的。做伊的迄个原木料，咱较来去想要去做啥嘿，安尼是安尼。对，所以有当时就是迄个天生自然的气感，加做老师的手了后其实无的确也变做是种艺术当中的水了，对。对。因安尼我来请教到嘉倩老师就是讲，你甲爸爸学雕刻这段期间就是讲你有遇到上界大困难是啥物无？
打开始咧学的时阵，其实较感觉是体力的部分啊，因为毕竟查甫甲查某嘛是有体力上的差异，慢慢啊开始练。爸爸嘛是鼓励阮一直持续继续做，伊讲若继续做，其实就还袂感觉足忝啊，所以我感觉目前嘛是以体力续航力，爱继续做落去啊，就像咧做重训共款，持续逐工拢做，你就会慢慢发现讲家己的迄个负担的比较可以有那个体力可以做。对，因安尼你在这个机械这部分啊，你有碰到什么款？你认为讲你进前就是踮咧卡伫遐卡足久的无？其实有足侪造型拢是咱咧学习的时阵啊，咱咧看，因为我本地就艺术甲设计嘛，所以咧做的时阵对于迄个造型看起来是拢感觉拢感觉得到差异。按个有当下咧做的时阵，对于迄个技法的掌握度，我感觉嘛是搁较努力。其实万行是无师傅，敢看敢学，你就有吼。啊，今仔日咧，咱的国宝老师来到现场，不过呢，咱休困回来了后咧，要请老师甲咱示范，什么叫做真正的雕刻功夫。一定真侪人的好奇。爱安怎才会当算是好的茶雕作品呢？传统工艺吼，咱爱去看的，就是讲伊个刀味会出来。吼，阮专业的咧讲，讲叫做青刀，就是阮专用刀伫粗胚啊到成品，咱伫即个作品内底去看，伊就是有即个刀味，就是讲包括像咱咧画图爱有笔触的迄个感觉，伊毋是单单讲啊我甲形体表现出来，吼，伊伫迄内底包括伊的转折。包括伊的刀啊应用，吼，一支咱即个转折，伊刀啊洗过，吼啊留下迄个刀痕，即个就是互咱会感觉讲，哇，为什么即件作品的感动，伊其实伫真内底的表现就真重要。啊，这就是阮一直咧强调的讲，青刀刀法的应用的重要性是伫遮。随着时代演变，工具愈来愈利便，要学茶雕，嘛免3年4个月等出师。毋过老师傅即马慢慢退休，现代人找无师傅通学教，这需要一道一道稳稳啊做的茶雕功夫，就安尼对咱的日常生活当中消失去。咱伫传承，咱真重要的一个部分就是技术面。咱毋是单单要讲去把一个作品做出来尔，伫传承的即个就是每一个阶段，包括讲即个工具的使用，包括讲伊使用即个过程的手法，即个是咱伫传承真重要的一个部分。伫今仔日咧上少年的灵感宝宝来到现场吼，我一定爱甲你问一个详细啦吼，代替观众朋友甲你学这个宝贝出来吼。啊，请教老师啊，台湾这金身啊吼，就是讲这个佛像也雕刻工法吼，会分做哪几种？是安尼吼，咱若伫一件新像伫刻到完成吼，其实伊就是有一寡包括讲技术面的，啊，包括宗教信仰面的吼，比如讲今仔你要请我做一件神明，你来甲我讲，吼，这是第一个阶段嘛，吼，这就是接人客吼，讲差不多好的时阵，然后我就会进入以我个人。我来进入去思考，吼，这个阶段是上辛苦的，吼，这个阶段就是伫无，要上到有，要做甲会当做到水，做甲别人无共，吼，伫这个过程，吼，佮袂使去失去讲，你今仔要做一件妈祖，要做一件关公，伊就爱有伊本身的迄个神，迄个形伫迄内底嘛，吼，所以讲，这是伫这个部分吼，进入到设计，吼，安尼吼，设计咱就开始会甲这个图画出来，吼，甲这个图画出来，吼，比如讲咱要刻安尼，我就甲这个图画出来，吼，甲互人去看，甲人去讨论，吼，安尼，人去啦，感觉讲，会使，安尼，咱就进入开始来找木材，吼，这是已经去进入第3个阶段。吼，找木材，咱找咱要爱的这个木材大小，咱找出来了，吼，咱就开始进入
第一个阶段的这个宗教仪式，叫做开破。好啊，开破了，好，咱就选好时好日嘛，啊，咱就开破，啊，开破好了，咱就开始进入这个初胚雕刻。啊，初胚咱一开始咱就用电锯啊，好链锯落去锯。好啊，把这大料无必要的摕掉。安尼好，啊，即摆刷的时阵，咱大料摕好。摕好了的时阵，咱就会进入拍粗胚的阶段。啊，拍粗胚，咱就会举这个刀啊，吼，因为这较大力，咱就会当安尼去讲，吼。啊，摕料会较紧嘛，较大，吼，安尼吼。这个阶段是粗胚的阶段，然后咱若伫大料拢摕到差不多啊，咱就会进入，吼，咱就会进入到这个阶段，吼，就是讲，吼，咱就用卡推啊，甲刀啊，吼，擦啊。好，啊，咱就安尼去刻，好，包括讲像安尼，好，咱就安尼去刻，好，安尼，好，伊就安尼去刻，好，啊，这个阶段，好，原来要个是算粗胚，好，安尼，好，啊，粗胚了的时阵，咱就开始，咱就粗胚啦，差不多形拢造型拢完成啊，好，啊，咱就会进入收工的部分，啊，收工的部分，咱就会，好。咱就会安尼收，吼，比如安尼讲，咱就安尼收。哦。好，咱就是要甲收好平。好，咱就要甲收好平，咱就安尼，好，安尼去收。好，收好平。好，啊收好的时阵，吼，收好，咱就开始开面啊。好，安尼，好，啊开面当然，咱就会伫开面这个部分，好，咱就会安尼去做。好，安尼好，伫安尼去做，啊开面。开面这个阶段啦，开好，大概就是差不多这个形体吼。咱这件神明的造型，啊，包括伊的这一寡小细部的，拢差不多完成。咱就会进入第二个阶段的宗教仪式，叫做入神。好啊，道教叫做入神，啊，佛教叫装藏。好啊，咱伫神明的后面，挖一坑。好，然后入七宝，好啊香火，啊甚至有入虎头芳，好安尼啊那伫佛教，伊叫做装藏嘛，吼，啊伊就会入一寡哦，包括大藏经、金刚经，然后啊一些七宝，这个阶段好了，咱就把这读起来，好下一个插它来读起来，然后就补起来嘛，然后咱就开始做底，做底做好的时阵，咱就会开始进入。好，以福州派来讲，伊的砍婚线，把这些龙袍，用砍的砍婚线，啊，泉州派的用漆线，纹了去捏出来，好，啊，这个阶段佮做好，咱就会进入做保护漆，好，就是要做安金的进行的保护漆，啊，然后这个保护漆透明漆做了的时阵，咱就拍漆，拍漆就是咱的安金迄顶，迄个干漆，啊，拍好的时阵，它佮再安金。啊，安金箔完成了以后再彩绘，然后再画面，有翠秋的再翠秋，好安尼这个阶段的差不多整个佛像雕刻就整个工序就差不多是完成了，好，然后完成了以后，咱得进入更重要的一个宗教的一个仪式，叫做开光点眼，好安尼啊开光点眼好，安尼咱就入庙的祭拜。安尼我煞落去请教老师啊，亲像老师你这个作品啊，就是讲伊本地这个剑架是你怎啊插伫咧刻的时阵，你就家己刻起嚟啊，对无？安尼刻是这个工法啊，甲亲像老师你所讲的，不管是福州派砍粉线、泉州派砍漆线，这两个之间的差别差伫倒位啊？以传统来讲，就是我拄则讲的砍粉线甲漆线嘛，吼。但是以我来做，我嘛有一部分我是会去家做规个雕刻落去。因为安尼做吼，伊当然伫工法上它会相当比较困难。因为你必须爱伫咧刻的过程，你来留吧。吼，到时要做先界吧，要肉心嘛，还有材料爱留咧。然后了的时阵，咱那个再进行剑界雕刻，还是龙袍的雕刻。所以相对进来底伫整个工法上，它是相对是困难的。但是因为伊完全的是拢用刀法去创作嘛，好所以讲伊甲咱
一般做插线、做粉线，伊也相对会无共。啊，当然今仔来做粉线、做插线，因为伊是外加上去的，伊是外加上去的，所以相对伊就会较伫功法上，伊就会较好做。是安尼，啊，伊的表现都会无共。等于讲，伊甲即块茶是一体啦，对。所以就是讲，比如讲，亲像有真侪迄个老新明、老金准，伊落尾爱精修，其实是伊外口去演过晓卡起来。对，所以迄就是因为伊落尾佮家己做起的关系。对。因为安尼，我想要佮请教老师一个问题吼，就是讲，我有熟悉迄个雕刻师傅，伊就甲我讲吼，迄个。刀啊吼，就是刻，当然有足侪刀啊痕。会讲迄厉害的师傅，会当甲车甲无刀啊痕，啊无刀啊痕甲磨刷纸，这差别佫差伫倒位啊？这是安尼啦吼，一般咱即马咧做吼，当然时代无共嘛吼，工具嘛愈来愈出新嘛吼，伫电锯啊啦，到甲即马吼会当用磨的，吼磨刻。吼，这个阶段吼，都一直在变化。但是啦，以阮来讲吼，阮是较强调吼，就是清刀，清刀啦吼，就是从头到尾，从头到尾拢是用刀啊去刻的。吼，这个是较困难。那一种刀法的效果，其实是真水。吼，但是这来就有耐心。师傅的刀的功力嘛会真强。事实上咧，咱拢知影讲吼，一个传统工艺行到现代，面对着这个社会一个变化，这传统的老师一个人间国宝，到当继续伫咧拍拼，这个未来路要安怎行咧？咱先小休困一下，下定继续来讲。讲到新明的金身，亲像阮兜的迄个红架岛顶啊，有拜迄个妈祖，伊是迄款便盆啊，就是庙的大量分灵的。也有特别就是我有去请师傅甲我雕一尊全台湾、全世界独一无二属于我的一个妈祖宝。我想要来请教老师啊，就是讲，即马这个现代科技遐尔的发达，亲像我拄讲的，迄时阵一架车会当车几落百件出来，吼，师傅佫甲伊捡起来就好啊。那有一寡迄个网友啊，吼，毋是我啦，是讲一寡网友来笑讲，哦，迄个恁兜拜迄个观音妈啦，还是讲妈祖婆，那看起来拢菜市啊面，拢共姊妹，拢是相生啊，吼啊，就是即马现代工艺有法度做甲这个一模一样。也安尼面对这款社会变迁，你真做一个人间国宝老师傅，到今即马还佫伫创作，你敢会烦恼讲，你去互迄个现代科技拼过去啊？这时代的转变吼当然进来都有牵涉到商业的这个吼问题伫内底嘛吼这也难免啦吼就是因为安尼毋好有人间国宝会出现，就是因为安那，就是因为人类发觉到讲，哎呦，这时代改变嘛吼所以这个真正会做的师傅愈来愈少嘛吼所以迄个时代迄个机械取代这个其实是安尼吼，我感觉是安尼啦吼。其实一般的人客也是看有啦，吼，就是讲，那你拄则讲的菜市仔面嘛，得看就是差不多迄个型，吼咱一般的人客，你若是想讲爱得有通去拜就好啊，当然伊就会感觉讲去请来拜，这嘛拢会使，但是啦较有讲究的，吼较有这个观念的人，伊会感觉讲，我应该是来找一个好的师傅，吼来甲咱创作。吼，安尼这是咱的诚意嘛，吼这是所以讲这个部分其实目前是拢有啦。其实我讲实在，车的笔啊，吼，毋是这个时阵较有尔。伫我少年的时阵，我差不多20岁左右就一定得出来啊。吼当然即马佫较厉害嘛，即马有3D 列印啊，吼，安尼吼这个是时代性咱要安怎伫这个时代性，一个艺术工作者。要安怎伫这个时代性去找出家己的路，要安怎会当去甲人无做无共，这个嘛是考验着咱当代的年轻人，当代艺术工作者，当代的艺术工作者的一个真重要的课程啦。对，所以老师其实伊回答这个问题，就是要来问你啦，吼，就是讲你真做一个现代这个艺术工作者，亲像最近啊，迄个 AI 吼，人工智慧啊，吼，就是讲伊模仿的功能愈来愈强，包含就是3D 列印这款物件，你要爱啥，我都法度印出来互你。也面对着这款社会科技的一个变化，吼，你即马是一个学业当中的艺生，你要安怎去应对？
这未来挑战呢？其实我感觉，保持初心，然后努力前进，因为都像名牌同款啦，永远都是限量、手工定做、高价格、高价值，更令人感觉是比较好的一件艺术品的创作。对。这就是讲，其实是限量的，这是上界珍贵的啦。亲像老师你这作品，其实你虽然甲伊翻做动物，但是数量嘛是有限的，吼，数量嘛是有限的。也安尼，继续来请教老师吼，你真做者遮尔少年的国宝，当然啦，你个会当继续就是发挥你的这个才能。也除了就是对传统的这个调拨啦以外，老师你未来的这个艺术创作啊，你敢有想要做出什么款属于你家己风格啦，还是讲你有想要做的，还未做的呢？其实是真济啦吼，我未来我就是想要讲静心的来吼，做无一定是爱去接工课，但是我是想要去做我家己吼真济作品啦吼，包括讲之前有提到的，我有可能去创作鸠罗魔石吼，从《金刚经》谈到鸠罗魔石吼这样的一个创作。方向啦吼，就是讲伊唔是单纯一件迄个罗汉，也是一件佛菩萨，我希望讲伊这个雕刻的过程，伊是有人文的，它是有佛学理论在里面的，我感觉讲应该一个艺术工作者，一个尤其咱宗教的艺术家应该更加需要去伫这一块，咱唔是单来去做工啊，咱若单来去做工，咱就是。用3D 列印就好啊嘛，咱今仔日就是因为咱无需要3D 列印，咱要把咱的思想潜移默化的转入到这一件作品里面，那你可能要从你个人的专业素养，跟你所认知的，包括功法，包括在这个宗教它应该有的一些素养。按那专业来对物件，要来赋予在那一件作品里面。这当然是我未来因为我今年也60岁了。那我也想说，在未来的这一个人生的阶段里面，我嘛就想要讲，会当去做寡属于我家己的作品。属于我就是讲。我家己想要安怎做，就想要安怎做，无受到人客的拘束，我感觉讲安尼创作出来的作品往往会较属于陈其春自己的作品，这样。当然啦，就是一个艺术不管是咱所讲的艺术，还是讲像金刚国宝，在你的身躯顶一定有一寡值得咱后辈甲你学习、尊敬这部分。我要来请教到咱的嘉谦老师，你在爸爸。这个角色也好，也是讲伊是一个你的老师，这个角色也好，或者是讲九到上远是咱台湾的国宝也好，你在客春老师的身躯顶看到什么款的精神？其实我感觉伊是一个持续学习，然后伊对台湾的文化的贡献甲工艺的传承，伊是主用心的。伊除了教完，佮有做者体验课程啊，佮有去大学咧上课。做者民众会当体验生活中的美学跟美感。伊直常讲，伊的人生每一个人生都会有一个剧本，所以他要把他的剧本演好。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令人敬佩的一个人。你看，就是客春老师伊在教学生的时阵啊，你伫迄边看的时阵，伊是安怎教？其实伊是完全持鼓励的状态。进前有咧上课阵，其实有别的老师来甲伊学习，能讲足少看到老师的迄个从来不会责骂同学的，都是用鼓励的心态，因为他会因材施教。伊袂因为讲你做唔对，伊就甲你讲迄唔对，因为伊会互你从错误中学习。像伊对阮嘛是，伊都会讲，阮就是爱家己落去做，较会知影拄到问题应该爱安怎解决。所以我感觉安尼是最好的。安尼老师啊，最后问你啊，你在教学生的当中啊，你认为讲你想要传达什么款的信念，互遮的人？其实咱咧教学生。咱咧教学生迄个过程，就是未来学生要教学生的过程。所以拄则嘉庆有咧讲嘛，伊就观察入的我伫教学生的过程有时我伫大学啦，还是伫学校咧教，我几乎无咧教学生嫌，
为什么会安尼？我就感觉讲因材施教嘛，吼。啊，我常常上课拢跟人讲，你不要跟隔壁的比。好，你只要用心，我给你们的分数是看你的用心，而不是你表现。你有迄个，因为每一个人伊的理解无共嘛，而唯一是美术系当然就足紧的啊。吼，你像我即马伫迄个南艺大是迄个史学系的，啊史学系的囡仔当然伊就较无法度上美术系的，迄个遐紧嘛，吼，安尼。啊，所以讲，咱伫咧教的过程，其实咱就是爱去做的，包括我咧教师啊嘛，是啥？教师啊嘛，毋是大家拢，师啊嘛有时画较厉害的，啊嘛是画较钝的，吼对不对？若较厉害、较钝的，咱教法就无共。但是咱拢希望伊就是会当行到这个会当做师傅的阶段啊。吼，啊，这其实就是讲，一个师傅其实是真重要的一个教法。吼，啊，咱即马安尼教伊。伊学着，伊未来就是安尼去教，吼啊，所以古早人讲一句话讲，人教人，啊咱教人，吼啊前辈看咱的手，啊咱看后辈的手，吼，那我们拉他们一把，用这种的思维，吼去教育学生，吼啊学生学点嘛还趣味，啊无我坐在底下做书记边啊，个老师安尼嫌，伊的心情都无一样，吼啊这真重要，嘿安尼。对，也亲像咱的国宝老师吼，教这学生共款，伫咱的人生道路，甲咱贴一桩一下，互咱的人生未来会当愈来愈个勇行。啊，其实呢，这做法的学习，甲这个雕刻共款，拢需要用真大的心神、耐心，也佫有真侪心血伫咧顶头，才好到完成一件使人感动的作品。也非常感谢咱的客春老师啊，佮嘉倩老师来到现场，甲咱分享遐尼济，多谢感恩。谢谢。讲到台湾文化，绝对唔是歌自夸。讲到咱咧雕刻啊，也对着时代伫咧行，唔但会当进入到咱的生活，也会当上到国际，互人欣赏，互人看。也邀请到咱的观众朋友呢，行到咱台湾每一角的时阵，会当抬头看天、看边啊、看迄边，看到讲咱其实咱台湾有真侪工艺是开真侪心心的去做的哦。另外邀请咱观众朋友后礼拜同一时间继续收看，这是台湾款，我是嘉豪，咱再会。非常感谢两位老师，感恩。